里面呢，大小雕刻的匀称精细，且有立体之感。四个角的爪子呢，来体现出一种力量之感。在最外侧，每一个角落上呢，是一只蝙蝠。蝙蝠取其谐音，是其福气的象征。它位于四个角，代表四季来福之意。啊，这是吉祥财运的一个体现。投影图旁边来了解封了。回头，这是和团龙来遥相呼应，体现出龙凤呈祥之意。颈部和尾部的羽毛呢，是将这个柔美之感体现了出来，线条呢很流畅。爪子部分最为生动逼真，因为这些爪子呢雕的很有肉质之感，栩栩如生。背部设计呢最为独特，就是凤凰是讲的瑰丽。凤凰呢，一般我们所看到都是长满羽毛啊，这个地方呢，独此一处，可以说是伏羲鸟独有的一部分形象。为什么会雕上龟背？